对，你没有讲过，对，你是每个人都要去厕所，到七六八，到七六八，里面墙有五个，然后有锁骨、腰腿，还有脚踝，还有手，来，请选，那你们闭上眼睛啊，还没讲，好，那大家要选择了，不然我们这是选我四个，我要看一二三四的腿，来，一号，腿的部分，哎。这个这可以哦，一号腿，然后腿蛮长的，我觉得，蛮直的，但是它的腿好像有点筋脉曲张，是不是？很香，很香，很香，哎，看快一点好不好？短度蛮短的 ，OK， 好，我都先看，二号，哎，二号比一号有气质。看腿就可以，二号比一号更细。好，三号，四号更细。皮裤我很喜欢。好，三号腿，三号，皮裤，皮裤，四号腿来。哦，四号最 OK， 四号的脚很直。OK， 好，关门。我要看四号锁骨。四号锁骨，看快一点啊！开塞！哎，你要全享受，是正的哎。哎呦，哇！好，三号锁骨，就是可以看到女生的一切。锁骨，哇塞，很锁哎！哎，他故意把他整个锁骨拿出来，这是我要的。锁骨可以拿出来。我跟你讲，每个都好像很漂亮。好，这两个都要锁骨，把锁骨拿出来，锁骨看一下，这锁骨全看。对呀，全裸了。1号锁骨，来啊！1号锁骨，预备。Oh my god！ 低，超低。哎，今天都是香香 ，OK。看手啊，手是可以看去。哦，手可以。现在来讲，我能记得很少，现在记得很少。我刚想到了，哎。几个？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名的。好，来来来，六个，来啊！一号锁骨，预备，来。哦，一号细肩带。哎，一号这边，你看哦，他真的是像节目上说，他把锁骨拿出来。你的解释有够好吧？你拿我的话。二号，再看一个，我没办法比较。三号锁骨，来，好的，好的。四号是宪哥的菜。哎呦！为什么？来，是不是宪哥的菜？脸红。皮肤啊，就是已经可以看到，可以左右交替这样血管这样子。啊啊！白里透红，状况。皮肤很重要。二号的腰准备腰吗？对，好。二号的腰。哇塞！这个差不多有二十三，有点腹肌。二号，有腹肌，二号你好，很瘦，好，二号，好了，可以张开眼睛了。好，我准备来看我的四个，好吧？四个，好，各位，不要害怕，怎么样？我就要摸四根脚，好碎哦，可以稳哦，可以稳哦，哦，哎，四根脚趾甲怎么样？不够，哦，谁会有四根？脚它取合理吧？几号？我感觉不太一样，金色高跟鞋款。金色的哦。OK， 好，各位，哎，各位，哎，无所遁形。哦，好，回去。来来来，厉害了，厉害。二号，真是从二号的脚脖子来。哦，棘手哦，棘手，他掉了两片。三根指甲，40岁左右。这个年龄，这个年龄，但是问题是，跳脚指甲面没有弄好，这个很糟糕。三号，来最后一个，四号，看他的，
好凯威泽。我们现在要看四号的锁骨，好哟，四号的锁骨哦，宪哥你会喜欢的吗？来，四号是宪哥的菜，最后一题。对，你吃没得？我要去厕所。两个，金子豪的选择，看四号的脸，低三腰，分享。哦，我刚摸脚，里面有空，有人有伸的，有空。低三腰吗？低三腰，确定？低三腰。哦，形容啊！哦，这个腰不形容啊！不要生气，这个一号的腰不形容，不形容腰，它有两个肚脐，然后一直扭，然后两，它有两个肚脐，三号腰，对，第二班，腰，哇，哦，惊呼，哎，它肚脐也很好，很深哦，而且是长型。长哦，长型肚脐，哎呦，哎，重点是这里限度，它有一颗这里，你看它有个腰子。好，我们就用非常公平的，也是比较简单的，怎么样？猜拳选的，赢的先，赢的先选，赢的先，剪刀石头布，赢的碎呀。好，我们三个，剪刀石头布，碎呀。对呀，看看我的出剪刀。好，你第一个，我选三号。哎呦，三号，我觉得三号是锁骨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剪刀石头布。你看二号瘦对吧？二号很瘦，腰很细。跟一号跟腰都不行。可以，对。他有两个肚脐。好了，我选一号。一号，说他不行。你说不行，然后你选一号。确定，说不定不会那个运动。OK， 好，讲快一点。完全是为了奖金抽。我可以改哦，可以改。二号，哎呦，特地急转直下。二号，为什么？就是搞不好等下有什么杯的啊什么的。哦，敲金的。轻哦，哎，你好聪明哦。不能钱，不能钱，我不能不能少。我跟你讲，里面再重的话，我就背了。那三哥就选二号，二号。那我没得选择，我就四号了。OK， 四号，是里面把我推到四号。欢迎三号门的女伴，哎，好，贝贝，哎，这么近，哇，哎，这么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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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完了，欢迎四号女伴。哇！是不是？哇！是不是？恭喜恭喜！这个恭喜恭喜恭喜！他记得再选我这个，可以了 ，OK。他知道我，他知道我是正统。这个香的，啊，是不是有跟昨天完全不一样的感觉？对。那我们为了要让你们记起昨天的感觉，我们欢迎一号女女伴。出场，那你们有记得昨天的感觉？你说他也是三号，他没有，他说你，我们现在同队，他说你烧肚脐，严格。